天际翻涌着乌云，仿佛远古的怒吼在低语。一道刺破寂静的轰鸣自地平线后传来，震荡着万物的脉搏。那不只是雷声，而是一种召唤。远古遗迹深处，封印千年的力量开始苏醒。石柱间的符文闪耀起微光，如同心跳，一下又一下，与天空的雷鸣共振。磅礴音效如海啸般卷来，不是从耳边传来，而是从胸腔炸裂。那是一种无法忽视的存在，一种逼使你站起，昂首迎向命运的力量。你准备好了吗？一道低沉声音从虚空中响起，没有形体，却让空气都为之一凝。主角站在神殿之巅，衣袍在风中猎猎作响，他的双眼映照着雷电与战火的未来，而脚下是尚未苏醒的世界，静待他唤醒。在那一刻，磅礴的音效不再只是背景，而是主角的呼吸，是命运的节拍，是战役即将开始的信号。下一声轰鸣将揭开新纪元的序幕。战火止息，群山静默，大地重拾呼吸的节奏，残阳映照着天际，如同古老传说中最后一页金箔写下的终章。磅礴的音效缓缓升起，那不是胜利的欢呼，而是一种宇宙终于理解的叹息，是时间洪流里最后一次心跳般的共鸣。这不是谁的荣耀，也不是谁的悲伤，这是所有故事终将走到的地方。画面一转，不是王座，也不是战场，而是一只狗，一只老狗走在无人的海边。眼前是一望无际的潮汐，它没有吠叫，没有奔跑，只是凝视着远方，如同知道这一切终将归于平静，如同他也曾见证过风雨过后大海如何一次又一次将世界洗涤干净。磅礴音效在此刻并未结束，而是转化为浪花，一层层拍打着沙滩，带走尘世的喧嚣，留下静默与光。然后银幕缓缓变黑，只剩一句话浮现：即使万物沉寂，大海仍记得一切。音效就是这么神奇，那声浪已退，但你心里的余韵还在吗？音效就是这么神奇，它无形却能唤起回忆，无声处也能让心震动。有没有让你动情了？那一刻的雷鸣，那一声的浪花，那只静静站着的狗，如果少了音效，是不是就没那么深刻了？我们再看一次好吗？而是一只狗，一只老狗走在无人的海边，眼前是一望无际的潮汐，它没有吠叫，没有奔跑，只是凝视着远方，如同知道这一切终将归于平静。是不是感觉影片变得很单调，就像失去了灵魂，只剩画面在移动？因为音效不只是音效，它是画面背后的情绪，是情节里的脉搏，是我们与故事之间的连结。所以下次当你听到那熟悉的轰鸣、轻叹、风声和雨滴，请记得那不是配乐，那是情感的线索，是记忆的钥匙，是灵魂的低语。画面再次回到狗狗望海，这一次你听见了吗？音效就是这么神奇，像这样狗狗静静望着大海的结局，你会想到怎样的音效呢？是轻柔的钢琴，还是波涛汹涌的磅礴乐章？应该没有想法吧？但其实这种提示早就帮你下好注解了。
磅礴，是不是没有想到呢？没关系，我们来解析一下为什么是磅礴。因为磅礴不是一定要大声，不是只有震耳欲聋的管弦乐，它是一种情绪累积到极致后的释放，就像狗狗一动也不动，反而让人想起千言万语，那就是静中的磅礴。这种对比正是音效的魔法。除了结局，当然也适合开头。还记得我之前做的那个眼睛转场吗？我知道大家都忘了，我们再看一次好了。是不是有种瞬间被拉进去的感觉？转场加音效等于情绪1秒进入。什么？你对转场有兴趣？右上角我帮你放了连结。除了眼睛转场，还有这种人在身上，镜头瞬间拉远。想象这样一个场景，一个人站在高山之巅，四周是一片空旷的大自然景象，背景是蜿蜒的山脉与辽阔的天际，人物的背影清晰可见，他低着头望着远方，似乎在思考或迎接某个决定性的时刻。随着镜头的拉远，这个人逐渐变小，整个场景变得更加宏大，山脉、天空和远方的地平线互相交织，象征着无限的可能和未来的挑战。可以搭配渐进的交响乐，从低沉的弦乐开始慢慢的堆叠，加上铜管的穿透力，营造出成就感和视野开阔的气氛，让观众不只是看到画面，更感受到高度。所以下次你在剪片时，别只想加个音效这么简单，试着问自己，我想让观众感受到什么呢？因为音效不是装饰，是情绪的开关。像这样的音效，是不是有点难以想象呢？要怎么搜寻呢？这边介绍一个网站，一样连结在说明栏，可以帮你快速找到各种音效素材。这个网站页面设计非常的简单，让你很容易就找到你想要的音效，无论是背景音乐还是短小的音效。当然，有时候我们在选择音效时，会不知道哪一个最适合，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没问题，这里提供了预览的功能。先点击任意处，滑鼠滑到你要的音效，听听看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。这样不仅能节省时间，还能帮助你快速筛选出最适合的音效。如果觉得音效适合，还可以直接下载。另外，如果还不太清楚要如何应用这个音效，这个网站也提供了使用教学，只要点击影片，就能看到详细的使用方法，帮助你更轻松上手。是不是觉得这样很方便呢？在分类这边还有其他音效等着你探索。另外，不必担心音效搜寻太困难，这些网站都能为你提供全方面的资源。这么好的网站就介绍给大家了。告诉大家好消息，这网站还会陆续更新哦，让剪辑走在时代的潮流，赶快试试看吧，让你的影片添加更多的动感和情绪吧。那刚刚我们讲到怎么搜寻音效、预览和下载，是不是觉得找音效也可以这么直觉又有趣呢？这些功能很好用没错，但实际用在影片里又会是什么效果呢？我们就回过头看看刚刚那些示范影片。你可能会问，刚刚那些影片用了什么音效啊？没错，我这边帮大家整理一下。来到第一首，天际翻涌着乌云，仿佛远古的怒吼。这种像是影片结局的画面，使用的是这首音效。接着第二首，尘埃落定，浪声仍在。
战火止息，群山静默。这种大地复苏的影片适配这一首哦。接着第3个片段，音效就是这么神奇，像这样，像这个充满生机的影片，配的是这一首哦。这次磅礴的音效就介绍到这边，还有更多磅礴的示范音效，欢迎来到这个网站听听看。还有，大家想要知道什么音效吗？欢迎在底下留言。好了，以上是这集的内容，下集更精彩。如果你有其他实用的剪映小技巧，欢迎分享给大家，让我们在这个友好的环境中互相鼓励，共同成长，交流更多剪片心得。请记得订阅、按赞，这样才能收到下一集的讯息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